好啦，咁我哋咧真系要宣布究竟冠军谁属啦。紧张时刻。呢个应该都系大家非常之兴奋同埋期待嘅名字嚟嘅。2014多伦多华裔小姐竞选冠军，众望所归，都系你啊，十号方思阳。哇！掌声送给十号方诗阳，获得2014年度多伦多华裔小姐的冠军。恭喜晒 Valerie 咧，帮你25岁志愿咧就成为成功嘅企业家。咁啊，唔好睇啊 Valerie 咧娇滴滴嘅身形，但其实咧佢嘅演绎咧非常之有爆炸力嘅。喺我哋今年呢度咧，亦都系成为咗我哋嘅三料冠军。恭喜晒！在20年之际能够获得冠军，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一奖项。冇错，而且系我哋20周年可以代表住我哋多伦多继续争取更多嘅殊荣嘅。各位朋友，接下来我们将进行的是冠军的加冕仪式。Valerie 咧今晚咧嘅演出咧相当之淡定啊，可以讲话系实至名归噶。喺呢个时候，亦都我哋有请我哋上一届嘅冠军梁淼小姐为我哋今届嘅冠军咧就系加冕。见佢赢得咁淡定，就知道冠军真系抵佢攞噶啦。皇冠、权杖、奖杯，还有鲜花，这个晚上属于他，十号方诗阳。好啦，唔该晒我哋嘅颁奖嘉宾，亦都有请我哋新鲜出炉嘅冠军绕场一周，接受大家嘅祝贺。我们有请新鲜出炉的冠军绕场一周，接受大家的祝贺。哇 ，Valerie 得到呢个嘅冠军嘅宝藏咧，可以讲话系众望所归。而支持佢嘅朋友咧，我谂可以过几个月咧，就喺国际中华小姐可以见到佢，希望佢能够再下一城啦。冇错啦，再次咧为我哋多伦多争光。而时间去到呢。